不是背影吗？你来染头发啦，我给你染一个这个荧光绿的颜色，这个颜色特别的清新呐。竹竹庆，你也换换颜色吧，整天弄个绿了吧唧的颜色，弹幕版都看烦了。白雪，不好意思，我给你喷脸上了。不过呀，你那么善良，你会原谅我的，不会怪罪我的。来，给你们洗头发啦，吹头发啦。哇塞，这是谁呀？这是小五吗？小五，小五，我给你吹干干。哎呦，不小心给你喷到脸上了。哎呦，你可不许告诉你的唐三哥哥来吓唬我呀。嘿，贝尔，你的头发湿了，我给你吹一吹吧。哎呦天哪，吹完了干净了。白雪，我也给你吹一吹。今天呀，我不给你吹到脸上了。嘿，来，前面这是个啥大熨斗？哎呦天哪，小五，你怎么成了泡面头了？来，给你拉直它。哇塞，这家伙是顺爽丝滑呀。哎，竹竹青，我也给你拉直。哇塞，来来来，再给你们上点颜色吧。今天，哎呦，白雪，你怎么成了白发魔女了？哎呦，赶紧给你换个颜色，要不然人家还以为你变成了老太太呢。今天我的表现很不错，小五，你又来拉头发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给你烫到脸上了。哎呦喂，今天怎么回事呀？干活的效率不好呀。这竹竹青也给他烫到脸上了。哎呀哎呀，今天这手有点抖呀，不在状态呀。哎，怎么回事？给白雪染头发也染到了脸上。天哪天哪，你们一会儿不会投诉我吧？哎呦，我可不是故意的呀，实在是今天心情不好呀。哎呦，影响我的发